最近外網特別火的這個視頻，你們看過了沒有？億萬富翁 Grant Cardone 教自己的女兒怎麼通過一通電話向陌生人去銷售一件東西，並且能夠獲得成功。視頻當中他女兒的这种的掌控感，说實話能夠吊打現在80%到90%的銷售的成年人。所有人其實都在好奇一個問題，就是這種家庭到底是怎麼教孩子的？這種家庭是在教孩子什麼？怎麼能把自己的小孩教成這個樣子，如此的優秀？格瑞特順勢把這個教給女兒的一期長的視頻給她錄了出來，並且分享出來，當面的去傳授自己全套思維的模型和思維的邏輯。我一次性全都听完了，并且今天听了好長時間，聽2-3遍吧，我把所有內容全都整理出來了，這是我自己聽完的感悟，將近做了有個1-2個小時的筆記啊。如果說你沒有耐心看原視頻的，我直接分享給你，看看我的感悟對你有沒有用。有娃的聽完直接去教你的娃，沒有娃的多提升自己，多教自己，真的可以改變你的人生。第一句話你聽完之後就完全可以觸動到你的內心。聽建議要聽食物鏈上方的人。格瑞特說自己人生裡邊最大的問題就是聽從了太多人的建議，但是回過頭來自己仔細想一想之後真正有價值聽取到的建議全部都來自於地位比他高，結果比他大，或者說經驗比他足的人，全部都來自於這些人。他曾經特別後悔一件事兒，曾經有人給過他一個至關性的建議，當時他沒有重視，並沒有聽進去，所以說導致他現在只能成為億萬富翁。他說如果說他當時聽進去了，可能現在就已經是1000億的市值了。所以說聽誰的比聽什麼他認為是更加重要的。你聽同級別的朋友的建議，聽沒有這種財務思維邏輯父母的建議，那麼得到的只是他們認知所謂的一個上限，甚至還不如你自己。學會低頭聽食物鏈上方的人和你說話，才能夠縮短你和財富之間的距離。第二 Money follows attention， 錢永遠流向注意力，就是沒人知道你就沒人會買你。很多人對賺錢最大的誤解就是什麼呢？我把東西做好，那麼市場呢，它遲早會發現我。 Sorry， 市場沒有義務去發現你，也沒有義務去發現你的產品。你不僅要有足夠的價值，還要把這個價值傳播出去，讓大家看到你。格瑞說自己做內容、上電視、經營播客，就是因為他非常的明白，不會傳播的人只能一遍一遍的費力的想去證明自己，找到自己的客戶，而擁有注意力的人，機會往往就會主動找上門，不需要你去找。所以說他教女兒的第二句話是什麼？不僅要問自己有沒有能力，還要問有多少人知道我現在的这個能力，才是更加重要的。第三點，尤其是所有的女孩子一定要具備銷售的能力。很多女孩從小就被家庭教育成什麼樣了呢？不要太主動，不要太積極，不要太具有攻擊性，不要太麻煩別人，要做一個乖乖女，要做一個漂漂亮亮的，說什麼都聽話的一個乖女孩，文文雅雅的。但是真實的世界，你們長大了的女孩，你們可以講講是這樣子的嗎？真實的世界完全不是這樣子的。機會不會因為你優秀而主動的去找你，資源不會因為你是一個乖乖女而主動分配到你的手裡。格瑞曾經鼓勵自己的女兒挨家挨戶的去敲這個門，為自己的第一部電影短片去籌款。他說你能夠籌到多少，那麼我配比就多少。最後呢，他的女兒用2天的時間籌到了3000塊。你說他讓女兒去敲門是為了那3000塊錢嗎？不是，他就是在自己訓練自己的女兒3件事：主動去爭取資源，把自己的想法一定要跟別人講清楚，在被拒絕的時候去想辦法說服別人，而不是逃避。銷售從來不只是去賣東西，爭取升職，爭取客戶，找到客戶，談合作，談成或者失敗，本質上都是銷售擁有的這個能力在幹的這個活。第4個，人脈。格瑞把人脈分為了2步。第一步 networking， 你認識了這個人。第二步 selling， 你個人願意購買你，也就是說這個人他願意購買你，支持你，介紹你，或者說把他的資源介紹給你，為你所用。如果说到了這一步，他說才是你真正的人脈。他說你的人脈就是你這個人生當中財富的一個淨值，你能不能把這個最淺層的關係轉化為一個最真實的客戶的合作信任，這種的關係才是最重要的。第5個，不要站在隊伍的最後。格瑞說自己特別討厭去排這個長隊。有一次呢，跟家裡人去看這個演唱會，
他們去買吃的，然後這個队伍排得老長，他排在最後，他没有老老實實的去排队，而是找排在最前面的人说，我帮你付錢，你幫我多買一份，一句話省了他2個小時的時間。這不是插隊，他也沒有擠走任何人，也沒有搞什麼霸權，是用對雙方都有利的這種的交換，解決了自己想要解決的這個問題。那很多人其實遇到問題呢，都有這種排隊的思維，慢慢排，慢慢等，慢慢做。但是格瑞呢，首先想到的是，我能不能用我的錢，用我的資源，用我身上所有的價值去跟別人所需要的東西去交換。那交換呢，就是交換回我不想流失的我的時間。錢最重要的用途從來不是說買東西，是買效率，買時間，買選擇，買自由。第6個，其實他講的第6個这個例子抱有很多的爭議，但是我分享出來你可以聽一聽。小李子走進了一家餐廳，老闆沒有讓他排隊，免他的單，沒有讓他付錢，給他最好的位置，讓他坐在那兒。在普通的人眼裡，這叫什麼？名人特權。你有錢，你有名，你有資源，你就可以這樣。但是格瑞的說，這是名氣的交換，這是名氣的價值交換。小李子坐在這家餐廳裡面，本身就是在給這個餐廳所有的價值、話題、聲譽、可信度，更多有消費的能力客戶做一個增值，做一個加持。那老闆呢，不要他的餐費，是因為他的出現比這一頓飯他更值錢。所以說，當你的名字出現價值的時候，你進入任何一個場域裡邊，你都是代表了流量，代表了資源，代表了影響力。那麼你本身你自己的名字就是一個籌碼。如果說你的名字它沒有任何的流量價值的時候，那麼你進入到任何一個場域，你只是一個普通的消費者。這句話我希望你能好好理解哈。所以說，當你自己是一個籌碼的時候，別人購買的不是你這個產品，別人是購買的你這個名字代表的這件事的確定性。下一條，格瑞呢說跟女兒講，他一開始呢，其實他自己進入這個汽修的行業或者這汽車的行業，他根本就不喜歡這一行，但是他依然做得非常好。為什麼？他說人不一定先喜歡一件事才能夠把這件事情做好，很多時候就是你把這件事情做好了，獲得了正向的反饋，好的反饋，你才能夠逐步喜歡上你这個行業。那麼你的對這個行業當中有了掌控感，有了成績感，有了正反饋，那就會做得自然而然的非常好了。人這個動物天生就喜歡讓自己贏這一場遊戲，就像咱們國人喜歡打乒乓球喜歡打排球，他不喜歡踢足球，也不喜歡打籃球，完全符合他講的這個邏輯。你想一想，所以說千萬別在自己笨拙、有困難、還沒有得到回報的時候，就過早的判斷是自己不合適，能力不行。你可能只是短暫這個時間內的不擅長而已，並不是能力不行。喜歡不一定是行動的起點，也可能是能力成熟之後的一種結果。第8點，風險意識。格瑞說一直鼓勵自己的女兒敢於去冒險。他說自己從來不相信盲目的去下注這一套邏輯。比如說他現在进入到一個賭場裡面，即使有完全的能力能夠讓他去下更大的注，但是他也會主動要求降低自己最大的一個下注的一個金額，因為他非常的清楚，賭場的規則不是為了讓你贏錢而設計的。你有錢不代表你能夠證明自己輸得起，敢冒險也不代表你能夠進入這一場勝利完全不在自己手裡掌控的一場遊戲。所以說很多人都會把這個魯莽和什麼劃等號呢？和這個魄力畫上一個等號。但是呢，格瑞教自己的女兒說是只選擇自己能夠輸得起的並且這場遊戲能夠隨時撤離的遊戲。第9條，關於批評，這一點我非常的認可哈。成功一定會帶來批評，包括各位你們也一定非常的清楚，只要你開始公開的表達自己的情緒，創造自己的價值，得到自己的成績，那麼批評隨之就會出現。人沒有盼着你好的，只會找到你缺點，想把你幹死格瑞說提醒自己的女兒說，你不能和這個世界上所有的人打架，你要選擇和誰打架。有些人攻擊你只是為了借走你的注意力，那麼一旦你回應了，就等於把你自己的流量、時間、情緒全部貢獻給了他。所以說對於那些沒有影響力的也傷害不到你的人，最好的處理方式就是不是證明自己，是无視，
無所謂，你愛怎麼講怎麼講，因為你影響不到我。但如果說對方有足夠大的傳播的能力，或者攻擊到直接影響你現在的生意了，那麼你就不能装作看不見了。人若惹我，我必还回去。他给了3个判断的標準。第一個，不是所有的批評都是重要的，有影響力的批評才最重要。第二個，不是所有的戰鬥都需要參與，判斷對方有沒有能力能夠傷害你。第三個，回應這件事是能夠擴大問題還是能夠解決問題。把這件事我解決它，時間花在這上面了，對於我來說值不值得？弱者很容易被一個評價去牽着這個鼻子走，但是強者只會處理真正能夠影響自己的那些事，其他的都選擇無視。視頻的最後，女兒還問 Green， 如果你只能給我的人生3條建議，你最希望我能夠記住什麼？ Green 幾乎沒有任何的思考和回答，直接就給出了3條答案。第一條，嫁對人；第二條，別交太多朋友；第三條，一定要理解錢。為什麼婚姻排在第一位呢？因為你選擇的伴侶，就是你選擇未來幾十年你和誰共享利益、承擔風險、分享情緒和個人的人生方向的選擇。嫁錯一個人損失的不只是你這個人的感情，還有你的時間、判斷、注意力、財富和整個所有的生活系統和邏輯。那麼為什麼說不能交太多的朋友，不能有太多的朋友？因為真正值得信任的關係，它本身在這個世界上就是稀缺的。你可以隨時保持開放，你可以去認識不同的人，但是別天真的認為每一個接近你的人都希望你比他過得好。第三，理解錢，理解錢是怎麼產生、怎麼流動、怎麼保存、怎麼通過投資和槓桿能夠持續增長的。這3條看似都是在講婚姻、講人際關係、講財富，對吧？實際上呢，其實都是在講共同的一個話題。一個人的命運很大程度上取決於你會選擇做什麼，你怎麼去做，你怎麼選擇什麼樣的人進入到你自己的核心的關係當中，怎麼把時間留給誰，怎麼使用你現在手裡的錢和資金。所以說看完這條視頻我最大的感觸是什麼？普通家裡的人教育孩子，總想着幫孩子隔絕現實，保護他們，讓他們晚一點碰到拒絕、利益、競爭和人性這種複雜的關係，想讓孩子先保持單純，不要被受傷害。但是呢，格瑞的教育邏輯是完全相反的，越早讓孩子看懂這個世界到底在發生什麼，那麼孩子就是在進入這個真實的世界當中，就越不會被別人制定的規則而割韭菜，越不容易被人欺騙，越不容易被別人收割。所以說就是這以上就是我所有總結的這個看了好幾遍的這個視頻，我總結出來的這些觀點。當然不止我這些，它這個視頻的原密度是非常大的。我建議有能力的人，或者說知道在哪裡看的人，你們可以去把這個視頻完完整整的看完。因為什麼呢？每個人看完的人生感悟可能都是不一樣的。我的感悟我不知道對你有沒有用，如果說你感覺我的感悟對你有用的情況下，點讚收藏起來，好好教一教自己吧。